做伙读圣经，今仔日5月16，咱要对士师记第12章读到第17章。咱用的版本是现代台语译本。第12章，以法莲人伫撒芬自集，对耶和他讲：你去甲阿门人交战，是安怎无调受阮参加？我要用火烧你甲你的厝。耶和他对因讲：我甲我的军兵甲阿门人大交战的时，我召恁来，恁毋肯来救阮脱离因的手。我看到恁无来救我，就拼命进前攻击阿门人。上主将因交伫我的手。今仔日恁是安怎来要攻击我？耶和他就召集基列的军兵甲以法莲人交战。基列人拍败以法莲人，以法莲人捌讲：恁基列人伫以法莲甲玛拿西的中间，是以法莲的得兵。基列人各守约旦河的渡口，毋互以法莲人过去。逃走的以法莲人若讲，请互阮过去。基列人就问伊讲：你敢是以法莲人？伊若讲毋是，因就叫伊讲是法勒，以为讲做是巴勒，因为以法莲人的发音讲袂正。基列人就掠伊，伫约旦河的渡口甲伊杀死。迄时有42000个以法莲人受杀死。耶和他做以色列的士师6年。基列人耶和他死，人甲伊安葬伫基列的一座城。耶和他死了后，伯利恒人以比赞做以色列的士师。伊有30个囝，30个查某囝。伊将查某囝嫁互别个宗族，嘛为着伊的后生，对别个宗族娶30个新妇。伊做以色列的士师7年。以比赞死，人甲伊安葬伫伯利恒。以比赞死了后，西布伦支族的人以伦做以色列的士师10年。以伦死，人甲伊安葬伫西布伦地区的阿雅伦。以伦死了后，比勒顿人希列的囝阿伯顿做以色列的士师。伊有40个囝，30个孙，因骑70只驴仔。伊做以色列的士师8年。比勒顿人希列的囝阿伯顿死，人甲伊安葬伫阿玛列人的山地，以法莲地区的比勒顿。第13章，以色列人搁做上主看做歹的事，上主甲因交伫非利士人的手40年。迄时有一个但支族的舍拉人，叫做玛拿拉，伊的某无怀孕无生。上主的使者对迄个妇人人显现，甲伊讲：你以前未怀孕，未生囝，毋过现在你要怀孕生一个囝，所以你着节日、薄酒、高酒毋通啉，律法规定无清气的物拢毋通食。你要怀孕生一个囝，毋通甲伊剃头，因为即个囡仔对胎里就归上帝做拿细耳人。伊要开始解救以色列人脱离非利士人的手。妇人人去甲伊的丈夫讲：有一个上帝重用的人来我遮，伊的容貌亲像上帝的使者，互人敬畏。我无问伊对倒位来，伊嘛无甲我讲伊的名。毋过伊对我讲：你要怀孕生一个囝，所以薄酒、高酒毋通啉，无清气的物拢毋通食，因为即个囡仔对胎里到伊死迄日，
要归上帝做那些尼人。玛拿阿就求上主讲：主啊，求你互你所找上帝重用的人过来阮遮，通教导阮安怎对待即个要出世的囡仔。上帝听玛拿阿的恳求，妇人人坐伫园里的时，上帝的使者过来伊遐，毋过伊的丈夫玛拿阿无甲伊做伙。妇人人赶紧走去报伊的丈夫，甲伊讲：迄日来我遮迄个人，搁对我狠狠。玛拿阿赶紧缀伊的某去迄个人遐，对伊讲：你敢是对阮某讲话迄个人？伊讲是。玛拿阿讲：你的话实现了后，阮着安怎教即个囡仔？伊着守什么规矩？上主的使者对玛拿阿讲：我甲即个妇人人讲的代志，伊拢着谨慎。所有葡萄树出的物毋通食，爆酒、高酒毋通啉，一切无清气的物嘛毋通食。我甲伊吩咐的，你拢着遵守。玛拿阿对上主的使者讲：请留落来，互阮通准备一只山羊仔请你。上主的使者甲玛拿阿讲：你甲我留落来，我嘛袂食你的物件。你若要献烧化祭，就献互上主。玛拿阿毋知伊是上主的使者。玛拿阿对上主的使者讲：请甲我讲你的大名，你的话实现的时，阮通报答你。上主的使者甲伊讲：你无应该问我的名，我的名是奇妙而得理解。玛拿阿将一只山羊仔甲素祭伫石盘顶献互上主。迄时，玛拿阿甲伊的某看见一项奇妙的事。火焰对坛顶冲上天的时，上主的使者嘛对石盘顶的火焰中上去。玛拿阿甲伊的某看见，就趴伫涂骹。上主的使者无阁出现，互玛拿阿甲伊的某看见。玛拿阿才知伊是上主的使者。玛拿阿甲伊的某讲：咱一定会死，因为咱有看见上帝。伊的某甲伊讲：上主若要互咱死，一定袂接纳咱献的烧化祭甲素祭，袂互咱看见这个代志，嘛袂伫即阵互咱听到这个话。后来妇人人生一个囝，甲伊号名叫做参孙。囡仔大汉，上主赐福伊，伫色拉甲以实德中间的马哈尼丹，上主的神开始充满伊。第14章，参孙落去丁拿，伫遐看到一个女子，是菲利斯的查某囡仔。参孙倒去甲因老爸老母讲：我伫丁拿看到一个女子，是菲利斯的查某囡仔，请互我娶伊做某。伊的爸母甲伊讲：伫咱的宗族甲同胞的中间，减无查某囡仔。你若要娶无受割礼的菲利斯人的查某囡仔。参孙甲伊的老爸讲：我介意伊，我要娶伊。伊的爸母毋知即个代志出伫上主，因为上主找机会要攻击菲利斯人。迄时，菲利斯人管辖以色列人。参孙甲伊的爸母落去丁拿。参孙到丁拿的葡萄园的时，忽然拄到一只少壮的狮对伊大声吼。上主的神大大充满参孙，伊空手甲狮拆离，亲像在拆离山羊仔。这项代志，参孙无甲伊的爸母讲。参孙落去甲迄个女子讲话，真介意伊。
过一段时间，伊倒去要娶迄个女子做某，伊越对路边要看迄只伊拍死的狮，看到有一束芳甲蜜伫狮的身躯内面，伊挖蜜下伫手里，哪行哪食，来到伊的爸母遐，分互因食。毋过无甲因讲，蜜是对狮的身躯喂来的。伊的老爸落去迄个女子遐，参孙照迄所在做新郎的惯例，伫遐办桌请人客。非利士人看到参孙来，就带30个人来陪伴伊。参孙甲因讲：我现在要出一个美差互恁，恁伫宴社的7日内，若猜会出，我就要互恁30领幼麻布的内衫，30套礼服。恁若约袂出来，恁就互我30领幼麻布的内衫，30套礼服。因讲，请讲你的美差互阮要。参孙就讲：食物对吞者会出，甜蜜对强猛会出。因3日久约袂出，到第4日，因甲参孙的某讲：你着甲你的丈夫闹话，互阮知美差的意思。若无，阮要放火烧你甲恁老爸的厝。恁请来阮遮，是要抢阮是无？参孙的某拍伫伊的肩头顶，提口讲：你是怨恨我，毋是疼我，因为你出美差互阮本族的人，却无甲我讲答案。伊因讲：我连爸母拢无甲因讲，哪通甲你讲？参孙的某伫伊的面前提提哭哭，到宴社的第7日，参孙未牵得伊逼，就甲伊讲，伊的某就将答案甲伊本族的人讲。到第7日日落以前，城内的人来甲参孙讲，有甚物比蜜较甜，有甚物比狮较强？参孙甲因回答讲：若无用我的细只牛母内残，恁绝对要袂出答案。上主的神大大充满参孙，伊就落去亚实基伦，杀死30人，抢因的衫，摕互约着美差的人。参孙气噗噗，倒去因老爸遐。参孙的某煞嫁互伊的盘蛇的中间的一个。第15章，过一段时间，到挂麦仔的时，参孙带一只山羊仔去找伊的某。伊对伊的丈人讲：我要入去房间找阮某。伊的丈人毋准伊入去。丈人讲：我想你足慼伊，所以我将伊嫁互你的盘蛇个。伊的小妹比伊较水，你通娶伊。参孙甲因讲：即便我有正当的理由对付非利士人，参孙就去掠300只狐狸，将因两只的尾绑做伙，佮将火把绑伫狐狸尾的中间。伊将火把点倒，放狐狸入去非利士人的面园，将挂好菜伫遐，甲还未挂的麦仔拢烧了了，连泡汤圆甲橄榄树嘛拢烧去。非利士人讲：这是啥人做？有人讲是听拿人的囝婿参孙，因为伊的丈人将伊的某嫁互伊的盘蛇个。非利士人就去放火烧迄个附近人甲伊的老爸。参孙对非利士人讲：恁既然做即款代志，我一定要报仇，毋放恁煞。参孙就出动手攻击因，杀死真侪人。
后来，伊落去住伫以坦的石洞内。非利士人去集营伫犹大，伫利希排阵。犹大人讲：恁是安怎上来攻击阮？因讲：阮来是要掠参孙，伊安怎对待阮，阮嘛要安尼对待伊。对安尼，3000个犹大人就去以坦的石洞遐，甲参孙讲：你竟毋知非利士人压制咱？你若甲阮惹遮大的麻烦？参孙因讲：因安怎对待我，我嘛安怎对待因。犹大人甲伊讲：阮来要甲你绑起来交互非利士人。参孙甲因讲：恁着就抓，恁袂害我。因对伊讲：阮一定袂害你，简单要甲你绑起来交互非利士人。因就用2条新的绳绑参孙，对石洞甲伊带出来。参孙到利希，非利士人就惊活去，对伊大声喊：上主的神大大充满伊，绑伊的手的绳就亲像火烧过的麻绳，对伊的手落落去。伊看到一块还袂焦的驴仔的喙皮骨，就捡起来，用来拍死1000人。参孙讲：我用驴的喙皮骨拍死1000人，我用驴的喙皮骨拍死人，一堆搁一堆。讲煞，就将手里的喙皮骨迄角，迄所在就叫做拉末利希。参孙非常出呆啊，就求叫上主讲：你既然互你的仆人大胜利，哪通互我喙焦甲要死，互无受割礼的人掠去？上主就互利希拉恶的所在裂开，水对遐冲出来。参孙啉了，元气恢复，迄个水泉就叫做稳哈古利。到今仔日还有伫利希。以色列人互非利士人压制的时，参孙做士师20年。第16章，参孙来到迦萨，伫遐看到一个妓女，就甲伊困。有人甲迦萨人讲：参孙来到咱遮，因就透暝甲伊包围，规暝静静伫城门埋伏。因讲：天光咱就通杀伊。参孙困到半暝起来，将城门的门神、2支门屉甲门弓拢拆起来，下伫井头，举去希伯伦对面的山顶。后来，参孙伫苏列山谷爱着一个女子戴利拉。非利士人遐的首领去找迄个女子，甲伊讲：你着甲参孙闹话，看伊是安怎遮尔有气力，阮着安怎做，才会当牵赢伊，甲伊绑起来，甲伊制服。阮逐个人就互你1100块银。戴利拉就甲参孙讲：请你甲我讲，你是安怎遮尔有气力，着安怎才会当甲你绑起来，甲你制服？参孙因讲：人若用7条还袂焦的绳仔甲我绑，我就甲普通人相款无气力。非利士人遐首领就摕7条还袂焦的绳仔互戴利拉，伊就用这甲参孙绑起来。迄时已经有人伫伊的内房地长等。伊话讲：参孙，非利士人来要掠你。参孙就擦断手，亲像擦断火烧过的麻丝安尼。伊大气力的秘密，犹原毋知。戴利拉甲参孙讲：你甲我骗，讲白贼，但你着甲我讲，安怎才会当甲你绑起来？参孙因讲：人来用
毋捌用过的新锁仔甲我绑，我就甲普通人相款无气力。戴利拉就用新的锁仔甲伊绑起来，对伊讲：参孙啊，非利士人来要掠你。迄时埋伏的人密伫内房，参孙就扯断绑伫伊手骨的锁，亲像扯断一条线。戴利拉甲参孙讲：你敢有胆要骗我讲白贼？请你甲我讲，安怎才会当甲你绑起来？参孙应讲：你若将我七股的头毛甲即部的线即做伙，用起仔钉着就会当。戴利拉趁参孙伫困的时，将伊的头毛甲即部的线即做伙，用起仔固定，然后话讲：参孙啊，非利士人来要掠你。参孙醒起来，将起仔即部机的锁甲线做一个拔出来。戴利拉甲伊讲：你无真正信任我，哪会当讲你爱我？你已经骗我3遍，无甲我讲你的气力对倒位来。戴利拉逐日用话甲喙甲逼，互伊的心烦甲要死。参孙就将心内的秘密拢甲伊讲，我的头毛拢毋捌用剃头刀剃过，因为我对出世就奉献互上帝做纳税人，若甲我的头毛剃起来，我的气力就失去，我就无力甲普通人相款。戴利拉知影参孙将心内的秘密拢甲伊讲，就找人去甲非利士人的首领讲，请恁过来一遍，因为伊已经将心内的秘密拢甲我讲啦。非利士人的首领就带阮去戴利拉遐，戴利拉互参孙困伫伊的脚头屋，过一个人来甲参孙七股的头毛剃起来，安尼戴利拉互参孙失去气力。戴利拉话讲：参孙啊，非利士人来要掠你。参孙醒起来，想讲：我要亲像前迄几遍家己强开，毋过伊毋知上主已经离开伊。非利士人甲伊掠起来，挖伊的目睭，带伊去加萨，用铜链甲伊连电，互伊伫家里回无。总是伊的头毛剃起来了后，佮渐渐长起来。非利士人的首领组织要献大祭司互因的神明大袞，欢喜庆祝。因讲：咱的神明已经将咱的对敌参孙交伫咱的手。人民看到参孙，就讹了因的神明，讲：咱的对敌毁坏咱的土地，杀死足侪咱的人，但咱的神明已经将伊交伫咱的手。因非常快乐的时，讲：叫参孙出来，互咱彼人佚佗。因就甲参孙对家里压出来，伊就互人彼人，因互伊徛伫两支条的中间。参孙甲牵伊的手的囡仔讲：请你互我摸着天庙的条，互我挖因。迄时庙内男女客家满满，非利士人的首领嘛拢伫遐，伫庙顶的平台伫看参孙互人彼人的男女大约有3000人。参孙对上主求叫讲：至高的上主，求你话记伫我。上帝啊，这一摆就好，求你赐我气力，互我为着两蕊目睭对非利士人报仇。参孙就揽天庙的两支中条，正手揽一支，倒手揽一支。参孙讲：互我甲非利士人做伙死。伊屈身出大力，庙就倒。
对是遐个首领甲内面所有人，安尼参孙最后刣死的人比我第一时刣死的搁较侪。参孙的兄弟甲伊的老爸亲族，拢落来收伊的身尸，甲伊扛上去安葬伫舍拉甲以实德的中间。因老爸玛拿阿的墓，参孙做以色列的士师20年。第17章，有一个人叫做米迦，住伫以法莲山区。伊对老母讲：“你1100块银，互人偷摕去。你甲迄个人咒诅，佮讲互我听。你看，遐个银伫我遮，是我摕的。”伊的老母讲：“愿上主赐福我的囝。”伊就将迄1100块银还伊的老母。后来伊的老母讲：“我要将这个银献互上主，互我的囝通刻一身身上，佮煮一身身上。呾我将这个银交你。”米迦佮将遐个银还伊的老母，伊的老母就用200块银互帕金师傅做雕刻的神像甲主的神像。这个神像下伫米迦的厝。米迦有一间神庙，佮做以弗得甲家族神像。伊佮甲伊一个囝设立做祭司。迄时以色列人无王，逐个人拢照伊看做对的去做。犹大的伯利恒有一个少年人，伊是利未人，暂时住伫犹大支族的地区。伊离开犹大的伯利恒城，要找一个通徛起的所在。伊来到以法莲山区米迦的厝。米迦问伊讲：“你对倒位来？”伊应讲：“我是利未人，对犹大的伯特利来，要找一个通徛起的所在。”米迦甲伊讲：“请来甲我住，做我的师傅，做我的祭司。我逐年互你10块银，一套礼服甲食物。”利未人就入去。利未人答应甲米迦做伙住。米迦将这个少年人看做家己的囝。米迦甲利未人设立做祭司，伊就住伫米迦的厝。米迦讲：“呾我知上主要好款待我，因为我有一个利未人做祭司。”咱今仔读的圣经节伫士师记第12章到第17章。